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福喜来也》，我是吴以勇。小说家李旺台先生，以提2024年10月的出版的2本书《快乐茶行》和《无言》，我哋都会用2集的时间来向作家呢同我哋分享也2本书。也是呢，我哋主要会讲到都是快乐茶行哦。马上就来欢迎我哋的来宾，欢迎李旺台先生。多谢义勇邀请来。祝福天师记头前的朋友，大家福气真是来。多谢先生。一开头吼，路线祝福观众朋友呢吼，过奇妙啊！当然啊，一开始每位恭喜先生，嘅走访真水，好先前有得到嘅英文版。得到的美國的一個 Forward Reviews， 一個雜誌嘅獨立出版獎嘅一個歷史小說的獎哦，嗰厲害呢！咁唔似家嘅書啊，翻做英文，有本按多人看到，啊本按多人了解到台灣，唔似家係乜嘅感覺啊？這是冇面對嘅事情啦。我哋都戇兮兮嘅見寫作啊，吼，啊喺台灣出版。出版嚟都咪都出版喺嚟都好嘅，冇事情啦。有一年客家委員會有啲政策，將客家人嘅文化，反映出去俾世界人看到。都提供好多資源，我一本《這王真水》其中一本啦。我冇面都會按向上，俾人看到，有得獎，這是。冇面都會歡喜啦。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都知，老師你係作為過去嘅記者，後來那邊小說家，你係2016年寫嘅第一本《我冇完》，2020有嘅《這王真水》，2021小說《翅膀心》，到2024有2本。快樂茶行韓國無言，冇10年都寫5本呢。全部係歷史小說呢，弄寫係按夾啊。都愛好寫小說係個快樂嘅事情啦。生活都冇壓力啦。退休嘅有一項快樂嘅事情本來做，佢歡喜，佢神嘛。把寫到填表去。填不是飯，填不什麼，做一件歡喜的事情啦，係啦。用哪些題材？我特別想得到，我特別有興趣。我寫的題材哦，大部分都我喜歡寫啦。我熟嘅題材，我冇像別人哦寫，譬如講寫歷史哦，寫親人的地方去。寫清古老世界的事情，但寫嘅差不多嘅頭腦地邊有嘅啦，從細到大，頭腦地邊已經夠清楚嘅件事情，再去尋到資料看看啦，如果寫嘅，冇夠清楚講許多作家吼寫出來嘅種條擺事情哦，喺上山落去去做田調，做田野調查，得到資料。我看到個感動啊！我冇按清楚咧，我寫嘅東西哦，我翅膀心吳真水，叫做題材啊！頭腦地邊事情啊，頭腦地邊事。我先題材都先我熟嘅事情，我今年。77歲啦吼，我出世都到日本時代差唔多這個係啦，革命黨時來啊，所以我頭腦地邊吼有日台啦，日台都講日本人嘅複雜這個嚟，這個係啦，中國人嘅複雜來，日台講嘅故事啊，就係幾段時間，都係。日本時代同國民黨時代交接嗰段時間都係差唔多青少年到青年到
中年到老年，完整的经历啦。佢甚至都有写过多故事啦，写过多故事。像日本快乐茶行啊，也个年代都係對二次大戰結束。如係頭頭講嘅嘅熱台灣嘅，都係由228事件，一直寫到1960年嘅雷震事件啊咧。咁快樂茶行弄會套一段4段來寫，寫嘅故事每段大家介紹一下好冇？我寫日本快樂茶是上嘅全球啦，因為嗰度。嗰幾個題材啊，冇寫過填表嗰啲題材，什麼一個表嗰啲材料，我有一本書叫《報魔丸》啊，去做寫嘅啦，去做出版嘅啦，咁咪有得獎嘅一本書啊，一本書出版以後哦，有校嘅學者同我講，一本書哦，特別寫到幾多幾年推，天日世界大戰結束以後。台灣人喺海南島、喺南洋，一夜之間，戰爭結束嘅。但係台灣人咧發講功夫嘅，伊本來伊1000年以前，20年以前，伊都日本人啦，伊根本都係日本人，事實上也係日本人啦。因為戰爭結束以後，伊變咗。中國人咧，政府搞伊講，我哋中國人咯，唔係日本人咯，用個強迫嘅手段啦。伊啊錄卡吼，有講好路嘅講合法，也有人講我呢個台灣人啊，所以幾年推台灣人啊，包括我爸爸、我媽媽幾年推人，伊連喺嗰段時間，天日時間戰爭以後嗰段時間。有啲 confusion， 歸迷惘的事情啊，因為我是日本人，也算中國人，也算台灣人，一種對這個身份的認同哦混淆，也是真實的故事啊。我阿爸不是咯，歸懷念日本啊，不是咯，他把講話完全話講日本話。係啊，不過我哋還世泰嘅時間咧，就第一個也推台灣人身份嘅認同有問題啦，個亂啦，一直都我也推啊，慢慢都搞清楚嘅，都去學校讀書，政府教科書都講話講我們是中國人，係啊，那邊都係過太遠哦，中年以後啊。我慢慢我應該台灣人能錯啊，就是一個中國人、日本人、台灣人、中國人有3種嘅身份啊。睇我哋要兩推台灣人習慣度嘅，這個打交，這滾來滾去啦，滾來兩推人啦。所以我就想嘅，報魔丸一件事情哦，一個迷惑。我將個重點寫出來，有學者同我講，一本書要記得睇啊，記翻嚟記起來，想我來再寫呀，對一點來，深入來寫台灣人的身份認同，對迷迷糊糊，都慢慢的認同一啲。又唔錯，認同天嘅一種嘅歌唱啊，變做故事啊，寫到個奇妙嘅故事嚟俾你看，有種心思啲啦。上個嗰叫咧，都最近也幾年啦，前年嗰時人決心嚟寫，冇寫。嗰種睇下報魔丸嘅時間，你哋講我係會接下來寫，係咪？冇咧，我記下冇咧，咩都下一本都改過嘅。因為佢係第一本嘛。係第一本咧，有學者同我講，講一本書要記得睇啊，係咪唔知？也記得咯，睇啊，係咪唔知呢？
但是写一段台湾人的故事，那边传来向我归来台湾，写一个苦难的故事。我唔知影讲有自然流出来一种嘅人类的台湾人的一个confusion 出来，啊，复杂同埋体相，啊，免咯，有样咧，因为有的题本的播无完，故说如有可能如果提讲，甲还会继续写，唔免像题本写喺度规划吼。甲快乐茶行都代提供地位嘛，嘅呢，我来聊一下，我多种来继续请教李翁台先生。欢迎多种来福起来嘅现场，我哋今日的来宾系小说家李翁台先生。多先生讲到吼，2016年写嘅第一本小说啊，上嘅过久写下来嘅，啊，隔嘅半年，有诶第二屯第三本，啊，一个快乐茶行呢，如系假使有看播无完，如提讲第八个林永言。伊个故事延续下来，都一个快乐茶行。啊，第八伊系个记者，啊，读到280天，里面伊想爱快乐起来，伊可以快乐茶行。老师呢，我有安尼个事情，韩国我相信我哋睇看历史小说的世界啦。透早如果佢想爱啲，一条角色咁有原型人物，好，老师係用嚟融合一个。確實有嘅人，係講上上嘅人，你係用嚟去安尼融合起來嘅。快樂茶行哦，唔係我最初嘅面向。我主要要寫呢，也到台灣人落選啊，離開部門以後，歸來台灣以後嘅生活，啊唔過遇到許多苦難啦，佢遇到政權交接。國民黨開始來統治台灣以後，陳儀政府對台灣統治，也就將李義仁如一本書嘅主角，而且係啲讀書人有正義感，愛如出來做記者，中間遇到幾多苦難啊！佢寫一本書寫到一半嘅時間，我心肝都會面對嘅。書名啊，台灣苦難史啊，台灣人苦難史啊，這次咧，替嘅書名是台灣人苦難史。唔過寫到一天六度以後呢，慢慢都冇寫苦難咧，因為用嘅我幾項係退休嘅嘛。我所有看到我周邊的人啊，所有的朋友、親戚、同學，我同學講下，台灣老人家退休啊，相當快樂啊！人家台灣人哦，你讀到那搖籃嘛，有唱歌啦吼，經濟生活冇問題，每年有幾好嘅退休金，咁多我也推我周邊嘅人，也推台灣人過快樂，咁落過快樂，同世界上各國比起來啊，可能10名地位有第10名地位快樂國家，我是安尼，我感受安尼啦。佢我寫李義仁做主角嘅一個快樂茶行哦，寫到第二種社會的，我講以後。第三種冇一個苦難的，冇講而且係寫快樂啷錯，我係多種去體種，可是決心用快樂做主題啊，係咪？快樂做主題，可是不先對體種，可是不知跟寫到第三種將所有快樂嘅原則，所有寫落去。用戲劇嘅方式寫落去，所以有一啲後生嘅看我快樂茶哦，
哦，那本书哦，教我很多快乐的守则啦。快乐守则，他讲唔免咧，要是下苦难哦，夹快乐的事情啦，就是变啦，下到第三种去吼，爱主题问过的，免到台湾人世上越来越快乐啊，无越来越苦难，苦难都给短时间的嘛，差不多10年、20年苦难过去咧，过了台湾人就慢慢的过安康，过快乐的生活咧啊，经济嘛越来越好啊，就是我写一本符合台湾现状的，就是我将主题苦难变成快乐，写到去什么东西啊？所以我条线个什么写苦难，台湾人给面对苦难，嘛那边嘛过什么面用个快乐啊，快乐。老师，刚刚你给直播嘅人物啊，有的人像薄膜丸，有写讲像嗰個5正歲嘅哥哥，係確實有一個人。到快樂茶紅嘅時節，有的真的事實上有的人物，像謝雪紅啊、鍾意人啊，也都係真正有的人。咁還有其他幾多人，唔係有一啲真正有的人加上一點虛構。還係也有完全虛構的人，你係用嚟安排角色。出在我寫薄膜丸的時候，李玉仁一個人啦，真是有個人啦，有一個人啦，不過我冇見過面啦。同我講嘅故事嘅人啦，講有一啲人啦，日本早稻田大學畢業，知識分子佢認真，不過你佢溫和，佢有好本啊咧。我哋創造一啲人啦，一個人真是有啦。我本書薄膜丸出版嘢啊，有人嚟講伊拄拄往生啦，90歲往生啦。一個人我都經營一個人寫快樂茶行，嘛中間插一段愛情故事啦。薄膜丸入邊一啲細妹啊，秀媛小姐哦。變咗養女朋友咁樣嘅戀愛故事嘛，寫到佢生氣啦咁你睇安排角色嘅時節啦，唔可以去掙扎講，我一道事實，一道嘅虛構，唔可以去咁樣問嚇，係如係興之所至，你想用嚟寫，你用嚟寫。那個東西事實同虛構實在是吃演的啦。寫作時間，新聞都會有真實的人，像我薄膜丸入邊寫鍾意人，寫楊逵，那都真實的人。李永年嘛，真實的人都會加名真實的人愛了解伊，像鍾意人楊逵都一個我有看過人愛了解。虛構嘅人人物寫不要一致啦，一致。可是藝人唔係佢失望準備某個事情嘅人啦，佢崇尚自然啦，自然寫，自然出來，自然會流露出來。要中間呢，唔會感覺到虛構同真實的融合到佢度好，佢度好，佢度係虛構那麼查一查變得真實的，同真實的真相共用，係咪啊？因為寫小說係個奇妙事情啦，係奇妙事情。嗰種片段有啲一種自白啦，一種自典嘛，係咪啊？自然的虛構，唔免調講上虛構嘅小說中間虛構，像寫薄膜快樂茶嘅本有一啲演出名叫馬三馬路，一個人虛構的人物，嘛係我寫到天一種，多嘢係我咪都我需要一啲人啦，我即刻同我即刻講啦，我寫一本書都嘅，
需要一点人就同个天数啊，那个人呢，用的人啊，用咩呢？最后是家里的啦，没家里的，我们说的，最后是演出名啦吼，啊，有乡下草部分古人人啦吼，还有对李玉莲个崇拜的人啦吼，还有那咩咩多，对家庭的功能啊，要有特异功能。我怎么做了？我看到你的心思啊！哦，哎呀，个奇妙的事情，剧情很多呀也哦，我有一些没多，有一点点，那个也是从工具型的人物啦。在戏剧发展中啊，它是工具啦，不过它的作用太大了。还有下更下，哇，这个人作用太大了。还有写那个叫做政治方面心理分析啦，女性的转变啦吼，叫做我用写咯，用作者出接面来写吼，无生气啦，用这个创作的角色，为了讲个奇妙啦，但是我写小说的原则啦，我本身更好看部队戏啊。哦，过来部队戏，我启蒙老师呢，我看部队戏吼，我看到关于钱的事情就会默个啊。部队戏师傅吼，书本我看到的，你有看过部队戏哦？有。哦，红啊哦，书我本我看到，因为我看部队戏哦，我感情思想已经融入部队戏里面剧情。那边不管看人家书哦，讲了扫兴啊，扫兴啊，原来是有一个人在操弄，破坏我的想象力啊。我说吼，我看也看时间，我有看到这样的师傅啊，我从没有方的，人讲要团买，要团磨，海边磨还没有团，因为用的咯几好啊，哦，重要。书本会看到拢无，对，也看是人都爱下手，所以都爱一些启发。作者不要跑出来，下手说的作者，莫得你去把创作的故事就做出来。所以改用那个马萨马路吼，用以推荐个书啦，还书没被看到，伊都故事跟转。伊就看到个人的心思，改了写人的心理，像阅读个政治方的心情，用的变化，用的产生发酵，用的幻想，给推个重要嘞，用的幻想，给填阅读的人哦，用幻想在活下去，用幻想来活下去，用幻想才能睡得着觉，安尼。所以你的幻想能用写咯？作者这个来写都无神奇啦，用一个作者来写，创作这马萨马路这个做出来啊，嘿啊，我写到呀，怎么最后的人出来，那个路马萨马路。哦，有按神奇的故事题后背呢。他唔讲，其实俺们都也团如魔讲到快乐茶红的故事，不过唔想讲唔写快乐茶红的故事，如果奇妙的呢，刚等一下听呢，俺们会继续请教欣赏，因为俺拄好面迄个上我们马萨马路一个角色吼，还有几道好讲的哦，俺来聊一下，嗰多种来现场。非常多种来福喜来嘅现场，俺哋今日嘅主题系利旺台欣赏嘅快乐茶行。多多欣赏讲到一个上天安排本嘅马萨马路，一个佢匹配嘅角色，虽然系功能性呢，不过佢奇妙嘅人，一个人物非常奇妙，还讲唔嘅安排咩？
正经过期呢，如係安排伊係可以看到別人的心思，看到唔怕講出來，如果有事情，又特別好利用人又安排伊係個記者，我如果印象到本單的記者嘅角色，又同以前的記者身份推變到書地位嘛，人物地位嘛。你綜合啦。咁嘛作者本身啦，咁嘛可以轉來轉去也，這是你愛看法啦，這是你愛看法，加以來講作者冇做出來啦，書冇俾人看到啦，一個人就係一本書就會。這是唔單倡議啦，唔單倡議啦。一本書裡邊吼，轉變過多呢嘛。我本來要寫苦難，變到寫快樂；我本來要寫順從。台灣人喺嗰段時間，喺國民黨來台灣嘅初期強壓式的統治，那麼本台灣人大部分嘅台灣人。服給順服，不能寫順服的過程，將幾多部分寫，讓對原來係日本人，比如強迫做中國人一種情感度的順服的整個故事過程，嗰種我初心嘛，初衷啊，那麼我咩咯，一嘛唔錯咧，同寫苦難。那邊見一個快樂嘛唔錯咧，至少嘛要反抗啊，順服中間要反抗啊，所以我寫嗰條順服嘅故事呢，譬如講水母跳戲啊，第6道水母嗰種人會打呼啊，會個體上睡唔得，運用順定別人嘅打呼嘅上去做合唱團。慢慢的摔落高，也有一種寫人的順服啦。在環境中就人一聽到順服，能睡得着覺啊，要活得下去啊，還是個用心俾寫下嘅啦。那咪快樂嘛係安尼啦，快樂種順服冇會快樂啦，反正冇災難嘛。愛順嘛，那嚟唔夠強啊，愛順啊，那咪到世間的快樂，愛看愛面對多就咁愛寫落去啦。睇下戲劇啲咩啊，世間的快樂嘅方法，就咁愛寫落去，最後都結束嘅時間啦，要搏出嚟嘅另外一種嘅快樂，嘅快樂是反抗啊。一本書最後邊吼，寫有一本動畫雜誌做出來，叫做《自由中國》，就係裡面嘅雷震事件，伊去接觸到一本書，佢翻譯，條翻譯啦吼，去買書嗰本，對台北一個南港嘅茶吼，條標本嚟看啊，伊得到快樂啊，因為嚟得到快樂啊，佢迄也真係咩個？家庭的順服的人，用我做完的事情啊，講我哋狂喜啊，狂喜！你看你跟他們講嗰種快樂的事情，也有狂喜，嗰度特別快樂搞嘅啲，唔咩呢？叫咩？特別快樂哦，一個反抗哦，另外一種嘅快樂，個純嘅快樂，係咧，所以。最後一本小說結束嗰陣咯，係同讀者講啊，世間唯有一種快樂是反抗。也個我本來想到李裘先生有一句最有名嘅話，叫做反抗如係愛。你聽過啦？係啊。我本來想到一個，韓國先生其實雖然2016年，咱開始寫小說，
不过几多细节吼，我要感觉讲，哎呦，敢有去过去绿岛过，如迄唔写的非常详细呢，几多细节描述啊，几好，几有画面呢。给唔形容呢，如迄神来之笔哦，拢会提供安样的描述呢？画面来自于想象力啦。我最主要我有讲我写小说咯，写我过熟的事情啊。画面中的事情。我写小说过快乐的事情，就是我头脑里边画面啊，啊帮我写枪来。好，今仔七叔人说，我在写嗰度许多画面啊，嗰度我小说里边画面大部分是头脑里边故事啦。想象啊，都做出来了。哦，豆豆老师，你讲到嘅，你写绿岛嘅几多画面啊？俺们喺几多地方看嚟感觉非常感动，如係唔會去問嗰度，唔可以講便捷嘅人，吼，如係唔會去想其他嘅人，而係去順服嘅人，而係形容嚟想嘅，唔會過有嘅憐憫嘅心咧。唔計形容你來嘅，本單都會想得到無共樣嘅人，因為伊人嘅想法同我嘅想法無共樣，唔過唔會去問講，伊人可能形容你咩呢？我想去體會伊人嘅想法，我感覺幾團定都係我自家看嘅幾感同嘅。哦，一種順服也好，定多做。同一個被害人啊，變到愛上那個加害人啊，死得過冇症候群啦，要是佢許多安尼故事啦，但嘛嗰段就寫啦，啊事實上一種直接寫冇意思啊，變咗一個故事寫，然後嘛嗰段故事嘛，利用馬三馬路。伊個看人的心思，也在講出來講，許多人順服的過程中，唔單止個順服，我變咗幫助加害者來開一個被害者一個過程，是古今中外許多安尼事情啦。啊嘛發生在綠島，啊嘛事實，綠島的政治犯嘛同埋講過嘅故事啦。不過我用過神奇的方式寫啦，因為嗰都是寫過，你寫啲文人寫過嘅戲曲啊、編曲咁嘅，我寫過編曲，我感動人啦。老師你頭都有講到講，本單係會寫台灣苦難史，後來寫到第2、第3章，想講我來寫快樂，頭都講到嘅快樂係唔順後嘅人。幾多人如果快樂，唔過我感覺唔用到嘅年代，好嘅人，唔寫嘅快樂，我本人感覺講，確實比唔本單上寫嘅苦難還個友好。假使我講吼，你喺大家透早看咧，我感覺講述嘅到幾時節嘅苦難，但都係因為唔寫快樂，好嘅轉換係幾好嘅呢，還個。我可以感覺嘅到做嘛嘅有後生嘅同講，對人嘅書裡邊看到用嚟快樂，感受嘅到，如係唔用嘅年代，冇可能快樂嘅年代，結果唔前面到快樂。啊，唔嘅重點如係利用原因講，我要讓自己快樂起來。那個年代怎麼可能？好，唔過唔係係用嘢嘅事情去同人講，嘅力量係個大呢。係啊。寫快樂嘛，個神奇啦。這是已經年代，故事裡面年代哦，台灣人還唔算快樂啦，還在受苦啦。不是盧卡利調查9個人來訪問啦，因為個辛苦啊。這才是還在想，還在受苦。如果要寫出來是。幾年代人啊，台灣人已經心肝都係有啲夢想，我將來過個快樂嘅生活，有一個夢想，我一個快樂茶，這是
写跟梦想啊，写跟客家话讲梦想啊，梦想最主要的可是写了，台湾这个书故事那时间就在写，像俺们将来过苦那时间啊，人我哋角色讲，你昂秀啦，昂上啦，昂上变啊，一次在心肝都会上，叫做快乐吼，心肝都会快乐啦，唔像个事啦。等到父母啊也睇故事发展起来，都爱生意咧，差不多过在20年、20年以后，台湾人慢慢来进入快乐的生活啦。不过，我这个看一本书，可是有某样嘅获得。我一开始没感觉，我会看到是台湾苦难史。不过看到完全某样嘅讲法，如果像先生头都讲嘅，如嗰种人写也吞故事，也吞世界的故事。不过，写出嚟一个某样嘅视角。係我講我也係非常珍貴嘅，今日非常感謝李旺台先生同我哋分享咁多嘅一個寫快樂茶飯嘅故事，我收穫幾多，非常感謝。多謝伊龍邀請我嚟講嗰本書，嗰本書真係是幾好看啦，幾神奇嘛，幾有價值啦，那個有限哦。買一本嚟可參考個咯。好，多謝先生，加鄉親朋友上下來冇轉台哦，聽論先生好好運動。各位福喜來嘅觀眾朋友，有請大家去到我哋嘅面書粉絲專頁面站，韓國聽嘢 YouTube 頻道，隨時發落福喜來嘅消息。